当需要焊接两根直径相同的铜管时，就需要使用扩管工具，将其中一根管路进行扩管，以方便焊接。我们看一下，扩管工具主要包括扩管器夹板，这两个就是扩管器夹板。可以看到，它有不同规格的孔口，这是顶压器，这是顶压支头。下面我们就具体演示一下扩管的实际操作。首先，我们将需要扩口的管路放置在扩管器夹板中，选择一个扩管器夹板，根据铜管的直径选择相应的孔口，然后将铜管放于扩口器夹板的相应孔口中，铜管的管口朝向扩口器夹板孔口的喇叭口面。我们看，拧紧紧固螺帽，使扩口器夹板加紧。这时注意，铜管预留出来的长度应该在1厘米左右。铜管预留出的长度是不同的，一般直径较小的铜管预留出的长度较短，直径较大的铜管预留出的长度较长。接下来旋转顶压器顶压螺杆，调整顶压器的高度，然后将顶压器的顶压支头垂直压在管口上，使顶压器的弓形角卡住扩口器的夹板。确认弓形角卡住扩口器夹板后，缓慢按照顺时针方向旋转顶压螺杆，顶压器的支头便会将铜管的管口胀大。继续旋转顶压螺杆，直至顶压器的支头将铜管的管口扩成杯形。好，铜管扩好口后，松开顶压器的顶压螺杆，取下顶压器，然后拧下夹板上的紧固螺帽，取下被扩铜管。我们看，这就是被扩成杯形的状态。